吴友之乡一直骂我，这个也多年了，我知道他们肯定我，你不管你说什么他都骂你。现在中国这个网民不就是什么什么说法都有呗，他就是听着不高兴了他就给你举报呗。表面上看就是那些举报者很讨厌很恶心，但实际上呢就是没有那种恶性举报的那种环境，那他即使想这个恶性举报他也是不能得逞的。正是因为共产党他无视宪法言论自由的保护条款，谁只要说了共产党认为有政治问题的话，那么谁就会受到共产党的惩罚。所以正是在这样一个环境下，那么才有了那些恶意举报者得以盛行。我认为所谓的那些恶意的举报，它只是一个现象一个表象，它的本质是共产党的国际党委、共产党领导的这些公检法的人员，他们把宪法放在眼里没有。这几年老师没上课，因为有学校里面这个摄像头，还有这个信息源，我被举报，还有其他老师被举报，像这种情况好像愈演愈烈。如果这一个国家，尤其是大学里面，如果没有言论自由的话，这个真理怎么传播？这个知识怎么传授？这个学生怎么教？任何国家如果它是文明的社会，那么它应该是百花齐放，而不是应该有一个声音说话吧。如果像文化革命时候那样子，整个这个社会啊，它就是万木萧疏，就是死机，这个路只能越走越黑。